我妈在这挑蓝靛果呢，今天必须放冰箱里头，要不该坏了。对，给大家看一下蓝靛果啊，长得它也叫山茄子，它为啥叫山茄子呢？因为它长得像一个个小茄子似的。对，茄子不是紫的吗？它也是紫的，对，形状也像茄子。对，也叫羊奶子，就是羊的奶子，它也是这个形状，没错吗？奶头。嗯，我妈买了四斤的蓝靛果，打算做饮料喝，是这意思吗？五斤，买五斤呢？对，有三斤是这么吃的，还有两斤是做饮料的。啊，这个洗的时候不能碰掉白灰，这白灰非常有营养。就是外边这层白骨洗的时候不能碰掉了。对对。那你咋洗的嘛？不能碰掉它，还得洗干净喽。搁盐水泡。泡多长时间？泡十分钟，杀菌。洗完了，扣完时给它装盒，完了盖严了，放冰箱里一冻。必须得给冻上。对，这玩意儿坏得特别快。对，所以是没法运输这东西。嗯，没人给运呢。我妈给那外边的两只小猫整点奶粉喝。这是没妈的孩子呀。流浪的小猫。对。我妈俩打蛋器，把这奶粉给它整匀乎点。好了，给它倒到这个小盆里。我妈把这小盘奶粉送过去，看俩小猫过来了。哎呀，上那边去，咪咪。啊，哎呀，哈哈哈哈，饿极了。这是我妈给他俩扔的黄瓜头，他俩也不吃啊。这小猫是食肉动物。我往那边跑，喵喵的，你看。我进屋了，趴门口瞅我。他想吃饭了，饿了，这俩小猫。你说给他点酸菜辣米饭也不知道吃不吃。不能吃，小猫不爱吃酸菜吗？是啊。我也不知道他吃不吃酸菜。快喝去啊，别上我这儿来呀，喝去。你上我这儿来了，上我这儿来撒娇来了，喝去啊，小黑。你俩小猫，我得进屋，要他找上我这儿来找我。哎，去喝去，喝奶去，小黑。